不懂就问，爱德华的飞刀是自带蓄力音效吗？王良擂台挑战赛，蓄力自带丢丢丢的声音，飞刀蓄力能转向，简直就是超模神器。来，5局3胜啊！能压吗？站正了呀！你妈就往这一立，要剪刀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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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是飞刀表演赛，剪刀的。你们要不要脸了？剪刀的，你把我当过路人，你跟我讲，老子看你。哎，丢了。正了呀，正了呀！哎呀，这个左旭纯纯的赖皮犬。戴维是谁？你是谁？沙男。先干双交。妈蓄力能放，蓄力能放歪来。你在干嘛？他这是什么路数啊？ADC 来了，魔力公司 ADC 来了。我亲！哎呦，剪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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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剪刀！来，飞刀！飞刀 ！biu！ 飞刀 ！biu！ 勾锁！哈哈！谁先来？你是谁？好去飞刀 ！biu！ 跑去哎，你做什么？他有玉，拐一下，没有赖皮犬怎么打？没有玉的，我操！把玉丢了！哎，直接判负，少一条命了，判负，1比0，他妈带玉的，我操！1.0 biu，惊雷！剪刀！2比0，这左边在干嘛？